还记得吗？你的肩给我靠，一起唱老歌谣，要带我环游车道。我忘词了，要开往梦想，会遇见更多美好。多少次意外才能成就一次刚好，巧的是这次我和你的时刻没有人打扰，打扰的是期待不知该多还少。躺在沙发上，我努力想明了。快转到副歌。这是不是最后一次寻找？好吗？不好吧？其实都好。我每一次都想要的更好，会不会你也在寻找？现在大家都在上班吗？他们在听你唱歌。网路前的大家。网路前的人也在看你啊。我现在坐在这个人旁边，意识很清晰，要抢先坦白心底的画面，给我安全感，那就是关键。我在听，我在想，怎么形容才适当。哦，听我就讲，到这地步我不怕，豁出去吧，这才是你认识的我。我爱上你，你不必保密。我
我想一下。怎样？好，那边比较大，先去这里。对啊，先来这边、跟大家见。又撞到牙齿。不会不会不会，我陪你来，我陪你来。你离开的那一天，不要躲，天空有点灰，见不着你最爱的，在忙吗？蓝天。每到宵夜时间，肚子饿，来上一碗热腾腾的泡面，绝对是最方便。一切完了，记者大大会恨我。不会不会，错觉。来不及道声感谢，故事啊，这个不能讲啦！这是什么版？你在看什么版？说，你说啊，你说嘛！南庄老街桂花巷，右书住几十年没进去过。我不知道哎、他上班在干嘛？我不知道。谁会唱这句？我一个人，我一个人的。一个人的空间，一个人的想念，两个人的画面，是谁的眼泪，是谁的憔悴，洒满地的心碎。我一个人的冒险，一个人的座位，一个人想着一个人眼角的泪，这不是错觉。哇，庆功唱我的歌吗？没关系，不要回答我。走，我们去那边还有一个长官。哎、他要自，他要跟你自拍。自拍好啊。哎呦，来不及道声感谢，故事已结尾。看这台嘛。这台、哦。太多事情来不及后悔。谢谢，谢谢大家辛苦了。我还谢谢太多心愿，太多梦没有实现，桌上还留着。好认真哦，拍他们工作的。你要面看的稿子吗？我一个人的失眠，台湾是水果王国，不止品质佳，产量高，更常常创造出新品种。好，你在新 rap。我可不可以正经点？不会，你这样很好，我们喜欢。我一个人的冒险，一个人的哦，换八卦版啦，像一个人。在眼角的泪，这不是错觉。快转去另一现场。大家好，那些年那几天，哎，不能看，不该看的哦，你们都会入境哦。昨天。这些年，这几天，这一夜，你让我失眠。尖叫声！我一个人，错觉，一个人的想念，两个人的画面，是谁的眼泪，是谁的憔悴，洒满地的心碎。一起唱啊！一起唱啊！奇怪，你们不是很常看到我们才对吗？我真的有种受宠若惊的感觉。真的，这样整台的主持人。眼角的泪，这不是大家都说我本人比较漂亮了，错觉。有有有，本人比较漂亮。谢谢大家。